小时候，新年是不大的厨房里，却挤得满满的。哎，不行啊，还没吃饭呢。大人们都有他们自己的规矩。快了啊！好。哎，妈妈来了，我们就吃好吗？妈妈，什么时候上饺子呀？哎，我来了。说妈妈辛苦了，你要是。辛苦，春节快乐，春节快乐，吃这个啊，吃香，好吧，长大后新年是厨房里有自己，一切看似有模有样。被我抓住了吧？还是逃不过妈妈的眼睛。上菜，来。当然见过哪个盘子有些秘密。哎，盘子啊，给您，他永远都不会知道。来了来了，饺子来了！哎呀，饺子来了，尝尝，都尝尝，里面有小惊喜。好，来，爷爷，哎，给您吃一个，让全家人都开心，是我的规矩。怎么样，爷爷，吃到小惊喜了？无价的陪伴，我们来干一杯，就是属于我们的。新年快乐，日进斗金，新年快乐。